大家好，我是魔女嘉尔，今天给大家讲一部个人觉得挺温暖人心的法国电影《艾特熊与塞纳鼠》。小老鼠塞纳是个孤儿，这天他在孤儿院画着一幅有关于熊和老鼠的画。不久后，鼠修女进来给孤儿们讲有关于大恶熊的睡前故事。鼠修女将熊描述得非常可怕，尖尖的牙齿，喜欢以老鼠为食。小老鼠们被鼠修女所形容的熊吓得瑟瑟发抖，唯独塞纳对鼠修女的故事表现了质疑。他打从心里认为熊和老鼠也可以当好朋友。深夜，塞纳和一众老鼠们从水沟盖转了上来。塞纳身手敏捷，钻进了附近的一户熊家。年幼的小熊掉了第一颗牙齿，熊爸和熊妈便和小熊讲述小老鼠仙子会在半夜用硬币和小熊交换牙齿的故事。躲在一旁的塞纳拿起画笔，想把这温馨的一幕记录下来，一个不小心造成了动静。熊爸发现后，凶狠地想抓住塞纳。看起来不怕老鼠的熊妈被吓得在床上尖叫。塞纳拿起小熊的牙齿跳床逃跑，结果意外地被熊爸困在了垃圾桶里，也没其他办法了，看来今晚只能在这里过夜。画面切换到本故事的另一个主角艾特。艾特是一只独居山上的大熊。他身无分文，家里连一丁点能吃的食物都没有，没法子，只好背着他挣钱的家当到城里去。但运气不好的他，非但没有挣到钱，家当反倒还被警察没收了。饿到极点的艾特只能翻遍附近的垃圾桶，看看还能不能找到一点吃的。最终，他在熊爸的垃圾桶里找到了塞纳。艾特原本想把塞纳吃掉，但口齿伶俐的塞纳以糖果店的零食作为条件，说服艾特放弃了吃他的念头。他打开了糖果店仓库的小门，让艾特进去饱餐一顿。塞纳临走前，艾特不忘对塞纳表达了感谢。就这样，塞纳匆忙地赶回了地下鼠城。原来塞纳是牙医院的实习生，昨晚和老鼠们的外出就是为了到地面收集熊的牙齿。塞纳一整夜只收集了一颗牙齿，受到责备。牙医院院长打开塞纳的包包，看见一堆塞纳的作画，表示嫌弃。院长告诉塞纳，鼠牙对于老鼠来说是最重要的东西。老鼠们用牙齿建立了这座王国，创造了文明。没有牙齿，老鼠们连东西也吃不了，连话也说不清。而熊的牙齿是最坚固的。院长让塞纳到地面去收集50颗牙齿，否则不能回来这里。塞纳很无奈，自己压根就不想当个牙医。他回到地面。此时熊爸的糖果店已经开始了营业，虽说熊爸经营糖果店，可是他却不让自己的儿子吃糖果。从他们的交谈中，塞纳发现熊妈在糖果店对面开了一家假牙店。糖果店的生意实在太好了，熊爸到仓库补货，发现了吃饱后在仓库呼呼大睡的艾特。艾特就这么被警方逮捕上警车，塞纳悄悄跟上，带有条件的放走了他。夜晚，小熊仍在为自己不能够吃糖的事闹别扭。熊爸解释起自己的商业大忌，他开糖果店让大家把牙齿吃坏掉，熊妈开假牙店让大家把坏牙换掉，将来这两家店都是要留给小熊的，小熊当然不能吃坏自己的牙齿了。深夜，待熊爸一家睡着后，塞纳带着艾特到熊妈的假牙店偷牙齿。由于袋子太重，塞纳只好拜托艾特替自己将假牙带回去。牙医院长看见塞纳带回的牙齿，瞬间对塞纳改观。在一群人高兴庆祝的当儿，躲在孤儿院里睡着的艾特却被孤儿们和鼠修女发现了。众人看到传说中的大熊出现在自己的家园，都惊慌失措。熊警察对艾特以及塞纳发出了追捕。艾特带着塞纳逃回了地面，并当着熊警察的面抢走了熊爸的货车。经过一番追逐，艾特成功甩掉警察，回到了自己的家。此时塞纳已无家可归，但艾特却不打算收留塞纳，因为在熊的认知里，家里不能有老鼠，只要接受了一只，就会再来1000只。于是塞纳开始了一系列的死缠烂打，最终艾特心不甘情不愿地让塞纳住进了自己的地窖。一向独居的艾特总是不自觉地干扰了塞纳的睡眠。塞纳来到艾特床边，在艾特被子上画了一只可爱的小熊。当晚，塞纳熟睡后做了噩梦，梦见自己被老鼠们诅咒了。
睡醒后，艾特温柔地抱住他，安慰他那只是个噩梦。虽说艾特总是出野鲁莽不修边幅，但他对塞纳却有着温暖的一面。他欣赏塞纳的画作，并鼓励塞纳不要放弃作画。自己从小就想讲述故事，演奏音乐。自己的爸爸、爷爷、叔叔们却希望他像他们一样成为一名法官。说完，艾特给塞纳建立了画室，还乖乖地给塞纳当起了作画模特。艾特生病时，塞纳也细心照顾，替他吹走鼻子上的雪花。慢慢的，他们习惯了彼此的存在，感情就在这些日子里一点一点地建立起来。一天，艾特听见了收音机里来自熊警方以及鼠警方发布的通缉，这是鼠熊两国都铁了心要把他们抓回去。乐观的艾特没有将消息告诉塞纳，他们在房子里愉快地度过了这个冬天。春天到了，塞纳觉得红色的大卡车看着太明显，很容易让人发现踪迹。艾特带着塞纳用绿色的颜料将大卡车隐藏起来。不料不久后，天空下起了大雨，卡车从山顶滑了下来，颜料碰到大雨也掉了色，在地上形成了一道轨迹，暴露了艾特以及塞纳的行踪。熊警队和鼠警队分别从地面以及地下前往艾特的家。塞纳发现了埋伏的熊警察，于是他让艾特躲下地窖。一群熊警队钻进了地窖，抓走了艾特。塞纳一人面对熊警队，自然也没能逃脱。于是艾特和塞纳都被带到对方的国家进行拷问。艾特被押往鼠国的法庭，塞纳则被押往熊国的法庭。两国的法庭均在同一个位置，只是一个在地面，一个在地下。即使状况不乐观，他们都极力地维护对方。他们深知现在所发生的一切都为环境所逼，结果居然是两人都被冠上了数条罪名。于是他们怒了，说的那么多，不就是想批判熊和老鼠当朋友住在一起这件事吗？听了这番话，两个法官都很恼火。鼠法官激动间不小心打翻了桌上的煤油灯，火迅速地烧了起来，群众自顾自地逃生，大火蔓延到了地面，同样把地面的群众都吓跑了。两个法官都被困在大火中，眼看熊法官就要被烧死，塞纳毫不犹豫爬上棍杆，放下布帘扑灭了熊法官身上的火。而艾特为了救鼠法官，自己也被大火烧伤了。熊法官看着空无一人的法庭，他没有料想到平时自己受人尊敬，在危急之下肯救自己的居然是自己多年来抱有偏见的小老鼠。他抱起塞纳，问他如果能够活着出去，最想做的事情是什么。塞纳的回答是找到艾特，然后再也不离开他。在地下，鼠法官同样问了艾特这个问题，艾特的回答自然和塞纳一样。鼠法官当场赦免了艾特的罪，还他自由。另一边，就在熊法官从法院走出来的那一刻，这座代表着公正的法院瞬间坍塌。看见远处正在寻找自己的艾特，塞纳冲到艾特身边，经历了生死，他们紧紧地抱在一起。艾特与塞纳从此开启了新的生活。塞纳把他们相遇的故事画成了绘本。他问艾特，未来还会有我们的其他故事吗？艾特温暖地回答，还有很多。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艾特熊与塞纳鼠是一部2012年获得多项提名，以及荣获戛纳电影奖、法国凯撒奖的动画电影。简约的手绘风以及配色让画面相当有治愈感，加上优美的配乐、有趣的剧情，总的来说是值得一看的作品。好啦，这期的影片就到这里。喜欢我影片的朋友，欢迎点赞分享哦。点击订阅旁的铃铛，以获取我第一时间的更新。我是魔女加尔，我们下期见。